人生第一次坐飞机，必须记录一下。各位乘客，你好，我是本次航班的机长乔瑟夫·乔斯达。飞了一辈子都没事，这是我职业生涯最后一次飞行，保证安全落地。癌症终于被我攻克了，这是唯一的样本。等下了飞机，诺贝尔奖就是我的了。卧底10年终于要结束了，这次女儿的生日会，我绝对不能再错过了。不是，老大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孩子，你说呢？谢谢，我要下飞机！我刚刚梦见飞机要炸了，快放我下去！先生，冷静，请您坐好，我们马上就要起飞了。不对，这不对，是飞机有问题。我靠！我彩票中了1000万，我发财了！不行，我得想办法对冲一下。小雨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能做我女朋友吗？我等你这句话很久了。我也喜欢你。我操，完了！为了提高学生们节约用水的意识，我们选用了这款节能洗手台。学生们只要用水超过3秒，就会流出岩浆，成功杜绝了浪费现象。我靠，你节约你雷霆啊！看吧，效果立竿见影。这是我最新发明的防磕睡课桌，上面布满钢刺，学生们上课睡不了，老师上课的效率就能变高了，非常的实用。我忍很久了，你天天发明的什么玩意儿啊？最近老有学生抱怨说老师不让开空调，所以我又研发这款智能空调，只要教室温度高于80度或者低于零下40度，它就会自动开启，非常人性化。怎么还不开空调？你是要热死我们吗？学校明确规定高于80度才能开启，心静自然凉，这么点苦都吃不起，还上什么学？现在你满意了吧？教室里100度了，能开了吧？空调早就自动开了啊！我靠，我好像把空调和外机装反了。学校目前现状，女的跟女的玩，他俩是不是拉拉啊？女的和男的玩。我靠，小红和小明谈上了。我自己一个人玩。哇塞，你是水仙吗？你有病吧？我跟老师玩。显眼包，我真服了，我是马丁吗？怎么一天一个新身份？还有你们这些一天天就知道点评别人的，能不能要点脸？学校里那些意义为零的事儿：一、周天返校，看似只是提前3小时去上晚自习，可实际上从周天早上起床就开始焦虑了。儿子快吃，吃完准备上路了。不是，这晚自习到底有啥意义啊？2、意见箱，要么高3米，要么布满了高清摄像头。同学，你干嘛呢？啊，老师，我只是路过一下，而且就算你真的投进去了，也无人在意。我靠，有挂！3、心理咨询室不是常年大门紧锁，就是找个空教室挂个牌。就算你找到了心理医生，才发现他也是敷衍了事，而且你的班主任马上就会知道这些。你给我来办公室一趟。儿子，你把这报告书给领导上过，我们遵守公司说的，他肯定没记过。你知道为什么给你第8道柱状吗？你那又干又硬的刀术真是美味啊，有我妈妈的味道啊！跟那小毛子伙子相比啊，我更感动的是你那分准手工刀术上的用心啊！你每次就给领导放入多少微商啊？那尽快一点，大概能重视你啊！小丽，你在喊什么呀？领导，我给你对手一下微商。小丽啊，我管教你很久了，这么尽快，那个作文的位置分的没说啊？算出来了，火车的长度为1.6米。抱紧点，我们要出发了。小明的近视为8万度，老师字能不能再写大一点啊？我看的不是很清楚啊。哎呀，你镜片戳到我了啦！爸爸身高1.7米，体重62克。为什么事儿啊？我快到了，你等等啊。班里一共有负40个人。老师晚上好，老师您。所以小练的时候，以为零的是又被零下给一共10分钟，老师还多等我分钟，结果就是刚下给又上给嘞，服嘞，又不用上厕所嘞，别说我嘞，怎么下给不能给又被零啊早点分校，干脆就是提前3小时过上晚自习，这实际上工作上过来又该是难受嘞。最好乖点记，早点回学校上晚自习还能多睡点。我全服嘞，谁分明的早点返校啊？3、1件钱，又没挂得很高，又没布满了高工学向度，又算准的难度，也无人在意。你在数学书上肯定遇到过的逆天人才：1、非要靠墙围篱笆种地的强迫症爷爷。你们快来帮我算算这块地有多少面积。2、出去春游却不知道租多少艘船的离谱老师。哎，这船我是不是租少了？你说呢？ 3、
非要一边放水一边注水的逆天泳池管理员。你知道我还有多久才能把泳池里的水给注满吗？4. 经常搞错却永远不会被开除的人才收银员。完了，刚刚又多找了别人200块。没事儿，我们超市就需要你这种人才。总会把墨水洒在重要位置的奇葩小明。哎呀，又打翻了！你能帮我算算我这次的数学考了多少分吗？永远要相遇的甲乙两车。不是大姐，你能不能开快点？不行啊，题目上都写了要匀速行驶。我真服了，什么逆天题目？喜欢把鸡和兔子放在笼子里一起养的变态农夫。快来帮我算一下这个笼子里有多少只鸡和兔子。还有那个喜欢牛奶喝一半又要掺水的异食癖小明。你们知道我喝了多少牛奶多少水吗？不想喝就别喝了。明明可以独立施工，却非要合作的甲乙施工队。什么？甲队说不干了，那我也不干了。看书忘记页码，却又记得2页码之和的逆天小明。完了，忘记看到哪里了？我只记得2个页码加起来是78。早早出门却故意放慢脚步等哥哥追上来的病娇妹妹。猜猜你用了多少时间才追上我？有病！还有那个永远都记不住爷爷年龄的天才小明。你们知道我爷爷的年龄有多大吗？我只记得他的年龄是我的5倍再减去10。盘点那些数学书上的逆天人才： 1. 明明可以独立施工，却非要合作的甲乙施工队。什么？甲队说不干了，那我也不干了。2. 看书忘记页码，却又记得2页码之和的逆天小明。完了，忘记看到哪里了？我只记得2个页码加起来是78。3. 早早出门却故意放慢脚步等哥哥追上来的病娇妹妹。猜猜你用了多少时间才追上我？有病！还有那个永远都记不住爷爷年龄的天才小明。你们知道我爷爷的年龄有多大吗？我只记得他的年龄是我的5倍再减去10。盘点那些数学书上的逆天人才： 1. 总会把墨水洒在重要位置的奇葩小明。哎呀，又打翻了！你能帮我算算我这次的数学考了多少分吗？2. 永远要相遇的甲乙两车。不是大姐，你能不能开快点？不行啊，题目上都写了要匀速行驶。我真服了，什么逆天题目？3. 喜欢把鸡和兔子放在笼子里一起养的变态农夫。快来帮我算一下这个笼子里有多少只鸡和兔子。还有那个喜欢牛奶喝一半又要掺水的异食癖小明。你们知道我喝了多少牛奶多少水吗？不想喝就别喝了。你在数学书上肯定遇到过的逆天人才：1. 非要靠墙围篱笆种地的强迫症爷爷。你们快来帮我算算这块地有多少面积。2. 出去春游却不知道租多少艘船的离谱老师。哎，这船我是不是租少了？你说的。3. 非要一边放水一边注水的逆天泳池管理员。你知道我还有多久才能把泳池里的水给注满吗？4. 经常搞错却永远不会被开除的人才收银员。完了，刚刚又多找了别人200块。没事儿，我们超市就需要你这种人才。还有永远都在打折的甲乙商店。来我家，我家全场1折。都来我家，我这消费满100返1000。你故意找茬是吧？上学时和同桌必说的几句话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好好学习了，你不要再打扰我了。好无聊啊！我们晚饭吃什么？你不是要好好学习了吗？啊，我说过吗？你记错了吧？哎，你作业写了吗？快给我抄一下。我都是乱写的。哎呀，你别管了，乱写我也抄。拿去拿去，错了你别怪我啊。没事儿，总比没做好。我去眯一会儿，老师来了喊我啊。OK， 你放心，老师来了我肯定叫你。老师来了，老师来了，干嘛？我还没睡爽啊。有没有纸啊？借我几张。我靠，你有病啊！我卷子找不到了，是不是在你那儿？怎么可能在我这儿？哎呀，你找找看啊！我靠，真在我这儿，我就知道。学校目前现状，女的跟女的玩，哎，他俩是不是拉拉啊？女的和男的玩。我靠，小红和小明谈上了。我自己一个人玩。哇塞，你是水仙吗？你有病吧？破防了，破防了！我跟老师玩。显眼包，我真服了，我是马丁吗？怎么一天一个新身份？还有你们这些一天天就知道点评别人的，能不能要点脸？学校目前现状，男的跟男的玩。我去，他俩是给吧？男的和女的玩。恭喜恭喜，祝成成！我自己一个人玩，装什么高冷？我们一群人玩，小团体。下雨戴个帽子，架好。不戴帽子，装货。长得丑。你老公，你老公。长得帅。我老公，我老公。上课认真听讲，死装哥；不认真听课，混的人。女的跟女的玩。
眼男，女的和男的玩，美男，无敌了。不同老师的特殊武器：一、粉笔头，多用于数学老师，打击范围覆盖全教室，发芽的轰 shot。2、小蜜蜂，英语老师的专属武器。我靠，老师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啊？3、口水，前排同学的专项武器。同学们好。我靠，怎么下雨了？还是韭菜味儿的。4、相机，一般用于音乐老师控制不住班级时。来啊，接着吵啊！再吵就发给你们班主任。请过假才懂得痛。一，当你让父母帮你请假时，妈，我今天身体不舒服，想请个假。但是他不担心我成绩下降，也不担心我的身体状况，而是担心你请假要是老师不开心怎么办？你自己去请吧，我是没脸给你请。2，在学校请假的难度堪比美国签证。老师，我发烧了，我想请个假。发烧了，你抓紧退烧啊！马上高考了还不紧张？老师，我家里有事想请个假，找你妈开个证明。老师，今天我奶奶结婚，我要请假。你给我滚！3，当你好不容易请了假，结果却是班有些同学啊，一点小事就请假，怪不得成绩那么差。我去。谁骂我了？而且只要你一请假，班里什么好事都发生了。你终于回来了，你知道吗？前天班主任和教导主任吵起来了，昨天英语老师还给我们放了电影，就连体育老师的病都好了。老大不好了，幼儿园来了个正太，他靠扭腰吸引了很多小女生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小美也在。什么？把我的领带拿来！ Alright. 左边画个虫虫，右边画个龙龙，不要对我凶凶，我的心。大哥不好了，隔壁班转来一个正太，他靠扭腰吸引了很多妹子，我们都扭不过他。关我什么事？嫂子也在。什么？把我的领带拿来 ！Alright. 左边画个虫虫，右边画个龙龙。董事长不好了，公司新入职了一个正太，他靠扭腰吸引了很多女同事观看。关我什么事儿？夫人也在。怎么？把我的领带拿来 ！Alright. 左边画个虫虫，右边画个龙龙，不要对我凶凶。爷爷不好了，养老院新来了个正太，他靠扭腰在院子里吸引了很多老奶围观。哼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奶奶也在。什么？把我的领带拿来 ！Alright. 左边画个虫虫，右边画个龙龙，不要对我凶。盘点那些年在学校被逼出的潜能： 1、冷水洗头。完了，要迟到了，头发吹不了了。兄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都习惯了。2、1秒入睡。好了，这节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吧。下课了，立刻进入深度睡眠，甚至还能做2个梦。3、听声辨别选项。哦，选 A。对了，还有千里眼。4、超觉感知。上号，上号。不对，快把手机藏起来。牛逼啊！低调低调。不同老师的特殊武器： 1、粉笔头，多用于数学老师，打击范围覆盖全教室，发芽的轰 shot。2、小蜜蜂，英语老师的专属武器。我靠，老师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啊？3、口水，前排同学的专项武器。同学们好。我靠，怎么下雨了？还是韭菜味儿的。4、相机，一般用于音乐老师控制不住班级时。来啊，接着吵啊！再吵就发给你们班主任。请过假才懂得痛。1，当你让父母帮你请假时，妈，我今天身体不舒服，想请个假。但是他不担心我成绩下降，也不担心我的身体状况，而是担心你请假要是老师不开心怎么办？你自己去请吧，我是没脸给你请。2，在学校请假的难度堪比美国签证。老师，我发烧了，我想请个假。发烧了，你抓紧退烧啊！马上高考了还不紧张？老师，我家里有事想请个假，找你妈开个证明。老师，今天我奶奶结婚，我要请假。你给我滚！3，当你好不容易请了假，结果却是班有些同学啊，一点小事就请假，怪不得成绩那么差。我去。谁骂我了？而且只要你一请假，班里什么好事都发生了。你终于回来了，你知道吗？前天班主任和教导主任吵起来了，昨天英语老师还给我们放了电影，就连体育老师的病都好了。盘点物理老师的5大特点： 1，他们都有一个雷霆口音，反正不是普通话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钢的原理啊。2，他们都有统一话术。你可以说你长得像你爸爸，但你不能说你爸爸长得像你。聪明的人已经开始记笔记了，其实物理就这么点东西啊，剩下的就是数学问题了。3，课件里面的视频不是乐乐课堂就是洋葱学院，你学会了吗？哎呦我靠！4，物理老师都喜欢把当逗号用。
大家把练习册翻到58页啊，然后来看第5题啊。这道题很多同学都出错了啊。哎呦，物理老师还特别会画抹柴人呢。画的真好。盘点我妈的超能力：一、诊断专家。妈，我眼睛有点疼。玩手机玩的呗。妈，我腰好像闪到了。玩手机玩的呗。妈，我屁股好疼，好像长痔疮了。玩手机玩的呗。小妹妹，你挺牛逼，克拉斯。2、隔空取物。儿子，快把桌上的水杯拿过来。不是，哪有水杯啊？我要是找到了怎么办？来，你找给我看。这不是在这儿吗？3、选择性失明。当我认真写作业时，哎，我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但是当我拿出手机0.01秒后，你天天就知道玩你那个破手机，还要不要读书了？还有他离谱的高温免疫技能。妈，你老喝这么烫的水不好，容易烫成迟到的。很烫吗？还没你玩的手机烫。你在数学书上肯定遇到过的逆天人才：一、非要靠墙围篱笆种地的强迫症爷爷；你们快来帮我算算这块地有多少面积。2、出去春游却不知道租多少艘船的离谱老师。哎，这船我是不是租少了？你说呢？3、非要一边放水一边注水的逆天泳池管理员。你知道我还要多久才能把泳池里的水给注满吗？4、经常搞错却永远不会被开除的人才收银员。完了，刚刚又多找了别人200块。没事儿，我们超市就需要你这种人才。总会把墨水洒在重要位置的奇葩小明。哎呀，又打翻了！你能帮我算算我这次的数学考了多少分吗？永远要相遇的甲乙两车。不是大姐，你能不能开快点？不行啊，题目上都写了要匀速行驶。我真服了，什么逆天题目？喜欢把鸡和兔子放在笼子里一起养的变态农夫。快来帮我算一下这个笼子里有多少只鸡和兔子啊！还有那个喜欢牛奶喝一半又要掺水的异食癖小明。你们知道我喝了多少牛奶多少水吗？不想喝就别喝了。明明可以独立施工，却非要合作的甲乙施工队。什么？甲队说不干了，那我也不干了。看书忘记页码，却又记得2页码之和的逆天小明。完了，忘记看到哪里了。我只记得2个页码加起来是78。早早出门却故意放慢脚步等哥哥追上来的病标妹妹。猜猜你用了多少时间才追上我？有病！还有那个永远都记不住爷爷年龄的天才小明。你们知道我爷爷的年龄有多大吗？我只记得他的年龄是我的5倍再减去10。盘点英语老师的那些特殊技能：一、提神术，虚假的提神，喝一杯咖啡；而真正的提神。OK now， 来，从你开始，开火车 one by one。2、超能力，1周5节课能换10几套不重样的衣服。还有，他的手机也永远都是最新款的。3、嗅觉感知，只要窗户没开，那他进入教室就会触发此技能。哎妈呀，你们班啥味儿啊？又偷吃早餐呢？靠窗的同学赶紧把窗户开开。还有他的专属技能，声波攻击。OK class begin。哎呦我靠，老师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？盘点学校里不同学号的痛。1号背书是第一个，值日也是第一个，就连考试都是第一排。我真服了，怎么什么都我先啊？这1号谁爱当谁当，我不当了。学号8、18、28，又称吉祥3宝。平常一点好事没见着，但是只要一点名，来8号、18号、28号上来做一下这道题。还有24号，拥有这个学号的同学自带笑点 buff。来24号回答一下。最难崩的是他还附带外号。老大，我们吃饭去。哎，老大一起上厕所去。最后一个44号，除了听着晦气点，好像也没别的缺点。这道题8号同学来回答一下。怎么又抽我啊？哎呀，就是抽不到我。44号一觉美美隐身。老师提问不会回答怎么办？教你几招万能公式，好好看，好好学。所以这道题是选 A 还是选 B？说啊，选什么？选呗。哎，对了，这题就是选 A。这道题是对的还是错的？对的。行，我换个问法。这道题是选上面的还是下面的？选下面的。对了，就是选上面的。同学们，这道题选 A 还是选 C？选黑。说的啥？选1还是2？选1。算了，还是抽个同学来回答一下。哎呀，笔掉了，捡一下。怎么样，学会了吗？我赌你们班上一定有的 F3。他们聚在一起就是一帮不顾形象、大笑大闹的疯子。而一个学习好，一个学习中等，一个学习又很拉胯。放假时，一个能随时出来玩，一个能出来却懒得动的。一个是想出来玩，但家里管得严的。冷知识一般只有本人才能刷到。我去，你们快看，这视频里说的不就是我们吗？我们学校虽然禁止谈恋爱，但是你们马上毕业了，我想知道咱们班到底成了几对？好啊，你俩这职务之便利用的可以啊！你们俩就不用站了，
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挺有夫妻相啊。还有吗？别害羞啊！哟，藏得够深啊，我都没看出来。别睡了，老师让你们站起来回答问题。哇哦，还让我开出隐藏款了。虽然老师不理解，但表示尊重。祝你们久久。好了，我也知道差不多了，应该没有了吧？老师还有我呢。就你一个人吗？你女朋友呢？老师，你看看这班上除了我还有谁站着？不好，冲我来的！现在大学都对外开放了，这我们必须进去倒腾啊！等一下，进学校需要预约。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们学校都是拿我们纳税人的钱建的。我们等会儿体测考试，你们把身上无关的东西都放到旁边去。你拿我们手机干嘛？什么你们的手机？这不都是野生的吗？哎，你插我队干啥？你懂不懂尊老爱幼啊？我能插你队是你的福气，知道吗？为什么我点菜要比他们贵几块？学生们有补贴，比你们便宜不是很正常吗？我不管，你们这是区别对待。快，学生们留个纪念。大学开放了，那我这颜值进去不得迷倒一大片啊！哎，美女加个绿泡泡呗。你有病吧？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干什么？这里是大学，你们不能打我。我们这里是大专。我们不反对开放大学，但前提是我们学生必须得到应有的尊重。这是我新发明的防早恋校服，只要穿着不同颜色校服的同学一有接触，他们就会被弹飞，这样他们就不能早恋了。这是我发明的食堂抽卡机，学生想吃什么全靠运气。而且为了防止学生抽不到大奖，我们设置了保底机制，只要抽满100抽即可获得一盘红烧肉，非常的良心。我靠，10连抽全是饭，我怎么吃啊？那更好，我刚刚抽出了去年的草莓炒月饼，凑合吃吧。这是我发明的禁止抬头机，我们通过降低天花板的高度，从根源上解决学生们上课抬头的问题，让学习变得更加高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这是我最新发明的自动寸头机，只需要几秒钟就可以产生标准3好学生的发型，非常方便。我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这发明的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发明的智能床铺，为了能让学生能多睡一会儿，在学生还在睡觉时，它可以自动将学生们运到教室，晚上放学了又可以自动将学生们带回寝室，非常方便。这是我发明的防止拖堂机，只要老师拖堂1分钟，它就会自动扣他1000块钱的工资。为了防止扣除的工资是假账，所以老师扣掉的工资会全部打到学生们的账户上。这是我发明的传送垃圾桶，有的老师经常拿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来说事儿，所以这个垃圾桶它连接着老师办公室的垃圾桶，这样老师就不能拿这件事儿来刁难学生了。这是我发明的多功能课桌，只要一到饭点，学生们就可以在上面点餐，点完后餐品会从下面的传输管道自动从5星级酒店运输过来，这样学生们就不要每天跑步去食堂抢饭了。最近学生们总是嫌弃食堂阿姨手抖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防抖打菜勺，它会自动吸附一大勺的菜，就算食堂阿姨得了帕金森，菜也不会掉下来，只有碰到学生的菜盘才会掉落，非常的良心。当当当当，这是我发明的校服呈现眼镜，因为我发现有的老师总是因为校服原因刁难学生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眼镜，只要老师戴上它，看到的任何同学都是穿着校服的模样，这样学生们想穿什么就穿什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校服问题解决了，那发型问题怎么办呢？哎，同学们不用担心，这是我研究了2年半发明的永远1纳米尺子，你看，不管发型有多长，量出来永远是1纳米，这样同学们想留什么发型就留什么发型，老师再也管不到了。这是我最新研发的超牛逼座位，只要学生们上课累了不想听了，就可以按下旁边的按钮，这张超牛逼座位就会自动变成一张舒适的按摩椅，能让学生全身心的放松下来，让之后的学习变得更加高效。这是我新发明的自动点头机，它可以根据老师上课时的语速自动调节点头的频率，这样学生们既能安心睡觉，也能让老师有了面子，一举两得。导员，我没抢到5·1的车票，可以提前1天请假回家吗？你要是敢请假，就等着吃处分吧，这处分会跟你一辈子的，你知道吗？笑死，吓唬谁呢？跟我的12306说去吧。你给我站住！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我们高铁站不允许这种学生进入。高铁不让坐，我打车总行了吧？你赶紧下去，我这不拉4月30号逃课的学生。你这人有病吧？我就不信了，我还能回不去家？对不起，我们检查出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所以你不能使用共享单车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个不孝子，4月30逃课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们不要你了，你自己自求多福吧。爸，这是我男朋友。我不同意。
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大学5一前一天逃过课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滚吧，你不配跟我谈恋爱。对不起，你简历上写了你在4月30号逃过课，所以我们公司不能录用你。早知道4月30号那天不请假了，我的未来全毁了。盘点英语老师的那些特殊技能：一、提神术，虚假的提神，喝一杯咖啡；而真正的提神。OK now， 来，从你开始，开火车 one by one。超能力，1周5节课能换10几套不重样的衣服。还有，他的手机也永远都是最新款的。3、嗅觉感知，只要窗户没开，那他进入教室就会触发此技能。哎呀妈呀，你们班啥味儿啊？又偷吃早餐呢？靠窗的同学赶紧把窗户开开。还有他的专属技能声波攻击。哎呦我靠！老师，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儿？盘点物理老师的5大特点：一，他们都有一个雷霆口音，反正不是普通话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钢的原理啊。2，他们都有统一话术。你可以说你长得像你爸爸，但你不能说你爸爸长得像你。聪明的人已经开始记笔记了，其实物理就这么点东西啊，剩下的就是数学问题了。3、课件里面的视频不是乐乐课堂就是洋葱学院，你学会了吗？哎呦我靠！4、物理老师都喜欢把当逗号用。大家把练习册翻到58页啊，然后来看第5题啊。这道题很多同学都做错了啊。哎呦，物理老师还特别会画抹茶人呢。画的真好。盘点班主任的特殊技能：一、价格膨胀术，咱们教室这个白板谁都不许碰，谁破坏谁赔，1台10万。网上不是只卖800吗？还有头顶上的灯，1盏7000，这不是9块9包邮的吗？2、顺风耳，只要你上课发出一点声音，他都能听到并猜出是谁在讲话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小明，老师在上面讲，你在下面讲是吧？我靠，他怎么知道是我的？3、颈部偷袭，不管穿什么鞋，总能一点声音都没有的随机出现在窗口。啥时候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4、1秒变脸。就这样要上课了，我先走了。安静！整栋楼就你们班最吵，我在办公室都听到了。不是，我们也没说话。你在家肯定遇到过的 bug， 当你认真学习时，哎呀，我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但是当你拿起手机0.01秒后，就知道玩你那个破手机，你还要不要读书了？你真牛逼！还有你不打游戏时0个事情。我看现在没啥事，开把游戏吧。你去把这垃圾倒了，再带点酱油回来。不是我刚开啊，那你不会暂停吗？最离谱的还是你妈让你找东西时，你就是找不到，但是她一来就突然出现了。闺女，快把桌上的水杯拿过来。不是，哪有水杯啊？我要是找到了怎么办？来，你找给我看。这不是在这儿吗？我们学校虽然禁止谈恋爱，但是你们马上毕业了，我想知道咱们班到底成了几对。好啊，你俩这职务之便利用的可以啊！你们俩就不用站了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挺有夫妻相啊。还有吗？别害羞啊！哟，藏得够深啊，我都没看出来。别睡了，老师让你们站起来回答问题。哇哦，还让我开出隐藏款了。虽然老师不理解，但表示尊重，祝你们99。好了，我也知道差不多了，应该没有了吧？老师还有我呢，就你一个人吗？你女朋友呢？老师，你看看这班上除了我还有谁站着？不好，冲我来的！现在大学都对外开放了，这我们必须进去倒腾啊！停下，进学校需要预约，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们学校都是拿我们纳税人的钱建的，我们就要进去。等会儿体测考试，你们把身上无关的东西都放到旁边去。你拿我们手机干嘛？什么你们的手机？这不都是野生的吗？哎，你插我队干啥？你懂不懂尊老爱幼啊？我能插你队是你的福气，知道吗？为什么我点菜要比他们贵几块？学生们有补贴，比你们便宜不是很正常吗？我不管，你们这是区别对待。快，去上面留个镜子。大学开放了，那我这颜值进去不得迷倒一大片啊！哎，美女加个绿泡泡呗。你有病吧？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干什么？这里是大学，你们不能打我。我们这里是大专。我们不反对开放大学，但前提是我们学生必须得到应有的尊重。这是我新发明的防早恋校服，只要穿着不同颜色校服的同学一有接触，他们就会被弹飞，这样他们就不能早恋了。
这是我发明的食堂抽卡机，学生想吃什么全靠运气。而且为了防止学生抽不到大奖，我们设置了保底机制，只要抽满100抽即可获得一盘红烧肉，非常的良心。我靠，10连抽全是饭，我怎么吃啊？那更好，我刚刚抽出了去年的草莓炒月饼，凑合吃吧。这是我发明的禁止抬头机，我们通过降低天花板的高度，从根源上解决学生们上课抬头的问题，让学习变得更加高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这是我最新发明的自动寸头机，只需要几秒钟就可以产生标准3好学生的发型，非常方便。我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这天发明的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发明的智能床铺，为了能让学生能多睡一会儿，在学生还在睡觉时，它可以自动将学生们运到教室，晚上放学了又可以自动将学生们带回寝室，非常方便。这是我发明的防止拖堂机，只要老师拖堂1分钟，它就会自动扣他1000块钱的工资。为了防止扣除的工资是假账，所以老师扣掉的工资会全部打到学生们的账户上。这是我发明的传送垃圾桶，有的老师经常拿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来说事儿，所以这个垃圾桶它连接着老师办公室的垃圾桶，这样老师就不能拿这件事儿来刁难学生了。这是我发明的多功能课桌，只要一到饭点，学生们就可以在上面点餐，点完后餐品会从下面的传输管道自动从5星级酒店运输过来，这样学生们就不要每天跑步去食堂抢饭了。最近学生们总是嫌弃食堂阿姨手抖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防抖打菜勺，它会自动吸附1大勺的菜，就算食堂阿姨得了帕金森，菜也不会掉下来，只有碰到学生的菜盘才会掉落，非常的良心。当当当当，这是我发明的校服呈现眼镜，因为我发现有的老师总是因为校服原因刁难学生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眼镜，只要老师戴上它，看到的任何同学都是穿着校服的模样，这样学生们想穿什么就穿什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校服问题解决了，那发型问题怎么办呢？哎，同学们不用担心，这是我研究了2年半发明的永远1纳米尺子，你看。不管发型有多长，量出来永远是1纳米，这样同学们想留什么发型就留什么发型，老师再也管不到了。这是我最新研发的超牛逼座位，只要学生们上课累了不想听了，就可以按下旁边的按钮，这张超牛逼座位就会自动变成一张舒适的按摩椅，能让学生全身心的放松下来，让之后的学习变得更加高效。这是我新发明的自动点头机，它可以根据老师上课时的语速自动调节点头的频率，这样学生们既能安心睡觉，也能让老师有了面子，一举两得。导员，我没抢到5·1的车票，可以提前1天请假回家吗？你要是敢请假，就等着吃处分吧，这处分会跟你一辈子的，你知道吗？笑死，吓唬谁呢？跟我的12306说去吧。你给我站住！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我们高铁站不允许这种学生进入。高铁不让坐，我打车总行了吧？你赶紧下去，我这不拉4月30号逃课的学生。你这人有病吧？我就不信了，我还能回不去家？对不起，我们检查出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所以你不能使用共享单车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个不孝子，4月30逃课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们不要你了，你自己自求多福吧。爸，这是我男朋友。我不同意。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大学5·1前1天逃过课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滚吧，你不配跟我谈恋爱。对不起，你简历上写了你在4月30号逃过课，所以我们公司不能录用你。早知道4月30号那天不请假了，我的未来全毁了。盘点英语老师的那些特殊技能：一、提神术，虚假的提神，喝一杯咖啡；而真正的提神。OK now， 来，从你开始，开火车 one by one。超能力，1周5节课能换10几套不重样的衣服。还有，他的手机也永远都是最新款的。3、嗅觉感知，只要窗户没开，那他进入教室就会触发此技能。哎呀妈呀，你们班啥味儿啊？又偷吃早餐呢？靠窗的同学赶紧把窗户开开。还有他的专属技能，声波攻击。哎呦我靠！老师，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儿？盘点物理老师的5大特点：一、他们都有一个雷霆口音，反正不是普通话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钢的原理啊。2、他们都有统一话术。你可以说你长得像你爸爸，但你不能说你爸爸长得像你。聪明的人已经开始记笔记了。其实物理就这么点东西啊，剩下的就是数学问题了。3、课件里面的视频不是乐乐课堂就是洋葱学院，你学会了吗？哎呦我靠！4、物理老师都喜欢把当逗号用。大家把练习册翻到58页啊，然后来看第5题啊。这道题很多同学都做错了啊。哎呦，物理老师还特别会画抹柴人呢。
画的真好。盘点班主任的特殊技能：一、价格膨胀术。咱们教室这个白板谁都不许碰，谁破坏谁赔，1台10万。网上不是只卖800吗？还有头顶上的灯，1盏7000，这不是9块9包邮的吗？二、顺风耳，只要你上课发出一点声音，他都能听到，并猜出是谁在讲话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小明，老师在上面讲，你在下面讲是吧？我靠，他怎么知道是我的？三、颈部偷袭，不管穿什么鞋，总能一点声音都没有的随机出现在窗口。啥时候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4、1秒变脸。就这样要上课了，我先走了。安静！整栋楼就你们班最吵，我在办公室都听到了。不是，我们也没说话。你在家肯定遇到过的 bug。当你认真学习时，哎呀，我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但是当你拿起手机0.01秒后，就知道玩你那个破手机，你还要不要读书了？你真牛逼！还有你不打游戏时0个事情。我看现在没啥事，开把游戏吧。你去把这垃圾倒了，再带点酱油回来。不是我刚开啊，那你不会暂停吗？最离谱的还是你妈让你找东西时，你就是找不到，但是她一来就突然出现了。闺女，快把桌上的水杯拿过来。不是，哪有水杯啊？我要是找到了怎么办？来，你找给我看。这不是在这儿吗？我们学校虽然禁止谈恋爱，但是你们马上毕业了，我想知道咱们班到底成了几对？好啊，你俩这职务之便利用的可以啊！你们俩就不用站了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挺有夫妻相啊。还有吗？别害羞啊！哟，藏得够深啊，我都没看出来。别睡了，老师让你们站起来回答问题。哇哦，还让我开出隐藏款了。虽然老师不理解，但表示尊重，祝你们99。好了，我也知道差不多了，应该没有了吧？老师还有我呢，就你一个人吗？你女朋友呢？老师，你看看这班上除了我还有谁站着？不好，冲我来的！现在大学都对外开放了，这我们必须进去倒腾倒腾啊！等一下，进学校需要预约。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们学校都是拿我们纳税人的钱建的。我们等会儿体测考试，你们把身上无关的东西都放到旁边去。你拿我们手机干嘛？什么你们的手机？这不都是野生的吗？哎，你插我队干啥？你懂不懂尊老爱幼啊？我能插你队是你的福气，知道吗？为什么我点菜要比他们贵几块？学生们有补贴，比你们便宜不是很正常吗？我不管，你们这是区别对待。快，学生们留个纪念。大学开放了，那我这颜值进去不得迷倒一大片啊！哎，美女加个绿泡泡呗。你有病吧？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干什么？这里是大学，你们不能打我。我们这里是大专。我们不反对开放大学，但前提是我们学生必须得到应有的尊重。这是我新发明的防早恋校服，只要穿着不同颜色校服的同学一有接触，他们就会被弹飞，这样他们就不能早恋了。这是我发明的食堂抽卡机，学生想吃什么全靠运气。而且为了防止学生抽不到大奖，我们设置了保底机制，只要抽满100抽即可获得一盘红烧肉，非常的良心。我靠，10连抽全是饭，我怎么吃啊？那更好，我刚刚抽出了去年的草莓炒月饼，凑合吃吧。这是我发明的禁止抬头机，我们通过降低天花板的高度，从根源上解决学生们上课抬头的问题，让学习变得更加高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这是我最新发明的自动寸头机，只需要几秒钟就可以产生标准3好学生的发型，非常方便。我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今天发明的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发明的智能床铺，为了能让学生能多睡一会儿，在学生还在睡觉时，它可以自动将学生们运到教室，晚上放学了又可以自动将学生们带回寝室，非常方便。这是我发明的防止拖堂机，只要老师拖堂1分钟，它就会自动扣他1000块钱的工资。为了防止扣除的工资是假账，所以老师扣掉的工资会全部打到学生们的账户上。这是我发明的传送垃圾桶，有的老师经常拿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来说事儿，所以这个垃圾桶它连接着老师办公室的垃圾桶，这样老师就不能拿这件事儿来刁难学生了。这是我发明的多功能课桌，只要一到饭点，学生们就可以在上面点餐，点完后餐品会从下面的传输管道自动从5星级酒店运输过来，这样学生们就不要每天跑步去食堂抢饭了。最近学生们总是嫌弃食堂阿姨手抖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防抖打菜勺，它会自动吸附一大勺的菜，就算食堂阿姨得了帕金森，菜也不会掉下来，只有碰到学生的菜盘才会掉落，非常的良心。当当当当。
这是我发明的校服呈现眼镜，因为我发现有的老师总是因为校服原因刁难学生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眼镜。只要老师戴上它，看到的任何同学都是穿着校服的模样，这样学生们想穿什么就穿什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校服问题解决了，那发型问题怎么办呢？哎，同学们不用担心，这是我研究了2年半发明的永远1纳米尺子。你看，不管发型有多长，量出来永远是1纳米。这样同学们想留什么发型就留什么发型，老师再也管不到了。这是我最新研发的超牛逼座位，只要学生们上课累了不想听了，就可以按下旁边的按钮，这张超牛逼座位就会自动变成一张舒适的按摩椅，能让学生全身心的放松下来，让之后的学习变得更加高效。这是我新发明的自动点头机，它可以根据老师上课时的语速自动调节点头的频率，这样学生们既能安心睡觉，也能让老师有了面子，一举两得。导员，我没抢到5·1的车票，可以提前1天请假回家吗？你要是敢请假，就等着吃处分吧，这处分会跟你一辈子的，你知道吗？笑死，吓唬谁呢？跟我的12306说去吧。你给我站住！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我们高铁站不允许这种学生进入。高铁不让坐，我打车总行了吧？你赶紧下去，我这不拉4月30号逃课的学生。你这人有病吧？我就不信了，我还能回不去家？对不起，我们检查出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所以你不能使用共享单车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个不孝子，4月30逃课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们不要你了，你自己自求多福吧。爸，这是我男朋友。我不同意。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大学5·1前1天逃过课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滚吧，你不配跟我谈恋爱。对不起，你简历上写了你在4月30号逃过课，所以我们公司不能录用你。早知道4月30号那天不请假了，我的未来全毁了。盘点英语老师的那些特殊技能：一、提神术，虚假的提神，喝一杯咖啡；而真正的提神。OK now， 来，从你开始，开火车 one by one。超能力，1周5节课能换10几套不重样的衣服。还有，他的手机也永远都是最新款的。3、嗅觉感知，只要窗户没开，那他进入教室就会触发此技能。哎呀妈呀，你们班啥味儿啊？又偷吃早餐呢？靠窗的同学赶紧把窗户开开。还有他的专属技能，声波攻击。哎呦我靠！老师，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儿？盘点物理老师的5大特点：一、他们都有一个雷霆口音，反正不是普通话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钢的原理啊。2、他们都有统一话术。你可以说你长得像你爸爸，但你不能说你爸爸长得像你。聪明的人已经开始记笔记了，其实物理就这么点东西啊，剩下的就是数学问题了。3、课件里面的视频不是乐乐课堂就是洋葱学院，你学会了吗？哎呦我靠！4、物理老师都喜欢把当逗号用。大家把练习册翻到58页啊，然后来看第5题啊。这道题很多同学都做错了啊。哎呦，物理老师还特别会画抹柴人呢。画的真好。盘点班主任的特殊技能：一、价格膨胀术。咱们教室这个白板谁都不许碰，谁破坏谁赔，1台10万。网上不是只卖800吗？还有头顶上的灯，1盏7000，这不是9块9包邮的吗？2、顺风耳，只要你上课发出一点声音，他都能听到，并猜出是谁在讲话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小明，老师在上面讲，你在下面讲是吧？我靠，他怎么知道是我的？3、颈部偷袭，不管穿什么鞋，总能一点声音都没有的随机出现在窗口。啥时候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4、1秒变脸。就这样，要上课了，我先走了。安静！整栋楼就你们班最吵，我在办公室都听到了。不是，我们也没说话。你在家肯定遇到过的 bug， 当你认真学习时，哎呀，我怎么什么都看不见了？但是当你拿起手机0.01秒后，就知道玩你那个破手机，你还要不要读书了？你真牛逼！还有你不打游戏时0个事情。我看现在没啥事，开把游戏吧。你去把这垃圾倒了，再带点酱油回来。不是我刚开啊，那你不会暂停吗？最离谱的还是你妈让你找东西时，你就是找不到，但是她一来就突然出现了。闺女，快把桌上的水杯拿过来。不是，哪有水杯啊？我要是找到了怎么办？来，你找给我看。这不是在这儿吗？我们学校虽然禁止谈恋爱，但是你们马上毕业了，我想知道咱们班到底成了几对？好啊，你俩这职务之便利用的可以啊！你们俩就不用站了，我早就看出来了，挺有夫妻相啊。还有吗？别害羞啊！哟，藏得够深啊，我都没看出来。别睡了，老师让你们站起来回答问题。
哇哦，还让我开出隐藏款了。虽然老师不理解，但表示尊重，祝你们99。好了，我也知道差不多了，应该没有了吧？老师还有我呢，就你一个人吗？你女朋友呢？老师，你看看这班上除了我还有谁站着？不好，冲我来的！现在大学都对外开放了，这我们必须进去倒腾啊！等一下，进学校需要预约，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们学校都是拿我们纳税人的钱建的。我们等会儿体测考试，你们把身上无关的东西都放到旁边去。你拿我们手机干嘛？什么你们的手机？这不都是野生的吗？哎，你插我队干啥？你懂不懂尊老爱幼啊？我能插你队是你的福气，知道吗？为什么我点菜要比他们贵几块？学生们有补贴，比你们便宜不是很正常吗？我不管，你们这是区别对待。快，学生们留个纪念。大学开放了，那我这颜值进去不得迷倒一大片啊！哎，美女加个绿泡泡呗。你有病吧？哎，你别走啊！干什么？这里是大学，你们不能打我。我们这里是大专。我们不反对开放大学，但前提是我们学生必须得到应有的尊重。这是我新发明的防早恋校服，只要穿着不同颜色校服的同学一有接触，他们就会被弹飞，这样他们就不能早恋了。这是我发明的食堂抽卡机，学生想吃什么全靠运气。而且为了防止学生抽不到大奖，我们设置了保底机制，只要抽满100抽即可获得一盘红烧肉，非常的良心。我靠，10连抽全是饭，我怎么吃啊？那更好，我刚刚抽出了去年的草莓炒月饼，凑合吃吧。这是我发明的禁止抬头机，我们通过降低天花板的高度，从根源上解决学生们上课抬头的问题，让学习变得更加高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这是我最新发明的自动寸头机，只需要几秒钟就可以产生标准3好学生的发型，非常方便。我靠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这天发明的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我发明的智能床铺，为了能让学生能多睡一会儿，在学生还在睡觉时，它可以自动将学生们运到教室，晚上放学了又可以自动将学生们带回寝室，非常方便。这是我发明的防止拖堂机，只要老师拖堂1分钟，它就会自动扣他1000块钱的工资。为了防止扣除的工资是假账，所以老师扣掉的工资会全部打到学生们的账户上。这是我发明的传送垃圾桶，有的老师经常拿垃圾桶里不能有垃圾来说事儿，所以这个垃圾桶它连接着老师办公室的垃圾桶，这样老师就不能拿这件事儿来刁难学生了。这是我发明的多功能课桌，只要一到饭点，学生们就可以在上面点餐，点完后餐品会从下面的传输管道自动从5星级酒店运输过来，这样学生们就不要每天跑步去食堂抢饭了。最近学生们总是嫌弃食堂阿姨手抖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防抖打菜勺，它会自动吸附一大勺的菜，就算食堂阿姨得了帕金森，菜也不会掉下来，只有碰到学生的菜盘才会掉落，非常的良心。当当当当，这是我发明的校服呈现眼镜，因为我发现有的老师总是因为校服原因刁难学生，所以我发明了这款眼镜，只要老师戴上它，看到的任何同学都是穿着校服的模样，这样学生们想穿什么就穿什么，非常的人性化。校服问题解决了，那发型问题怎么办呢？哎，同学们不用担心，这是我研究了2年半发明的永远1纳米尺子，你看，不管发型有多长，量出来永远是1纳米，这样同学们想留什么发型就留什么发型，老师再也管不到了。这是我最新研发的超牛逼座位，只要学生们上课累了不想听了，就可以按下旁边的按钮，这张超牛逼座位就会自动变成一张舒适的按摩椅，能让学生全身心的放松下来，让之后的学习变得更加高效。这是我新发明的自动点头机，它可以根据老师上课时的语速自动调节点头的频率，这样学生们既能安心睡觉，也能让老师有了面子，一举两得。导员，我没抢到5·1的车票，可以提前1天请假回家吗？你要是敢请假，就等着吃处分吧，这处分会跟你一辈子的，你知道吗？笑死，吓唬谁呢？跟我的12306说去吧。你给我站住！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我们高铁站不允许这种学生进入。高铁不让坐，我打车总行了吧？你赶紧下去，我这不拉4月30号逃课的学生。你这人有病吧？我就不信了，我还能回不去家？对不起，我们检查出你是4月30请假的学生，所以你不能使用共享单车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你个不孝子，4月30逃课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们不要你了，你自己自求多福吧。爸，这是我男朋友。我不同意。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他大学5·1前1天逃过课，你知道吗？好啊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，滚吧，你不配跟我谈恋爱。对不起，你简历上写了你在4月30号逃过课，所以我们公司不能录用你。早知道4月30号那天不请假了，我的未来全毁了。
盘点英语老师的那些特殊技能：一、提神术，虚假的提神，喝一杯咖啡；而真正的提神。OK now， 来，从你开始，开火车 one by one。超能力，1周5节课能换10几套不重样的衣服。还有，他的手机也永远都是最新款的。3、嗅觉感知，只要窗户没开，那他进入教室就会触发此技能。哎呀妈呀，你们班啥味儿啊？又偷吃早餐呢？靠窗的同学赶紧把窗户开开。还有他的专属技能，声波攻击。哎呦我靠！老师，你能不能把这雷霆小蜜蜂拿远点儿？盘点物理老师的5大特点：一、他们都有一个雷霆口音，反正不是普通话，具体是啥我也不知道。今天我们来讲一下钢的原理啊。2、他们都有统一话术。你可以说你长得像你爸爸，但你不能说你爸爸长得像你。聪明的人已经开始记笔记了，其实物理就这么点东西啊，剩下的就是数学问题了。3、课件里面的视频不是乐乐课堂就是洋葱学院，你学会了吗？哎呦我靠！4、物理老师都喜欢把当逗号用。大家把练习册翻到58页啊，然后来看第5题啊。这道题很多同学都做错了啊。哎呦，物理老师还特别会画抹茶人呢。画的真好。盘点班主任的特殊技能：一、价格膨胀术。咱们教室这个白板谁都不许碰，谁破坏谁赔，1台10万。网上不是只卖800吗？还有头顶上的灯，1盏7000，这不是9块9包邮的吗？2、顺风耳，只要你上课发出一点声音，他都能听到并猜出是谁在讲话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小明，老师在上面讲，你在下面讲是吧？我靠，他怎么知道是我的？3、颈部偷袭，不管穿什么鞋，总能一点声音都没有的随机出现在窗口。啥时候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4、1秒变脸。就这样要上课了，我先走了。安静！整栋楼就你们班最吵，我在办公室都听到了。不是，我们也没说话。在家肯定遇到过的 bug， 当你认真学习时，哎呀，我怎么什么都看不见呢？但是当你拿起手机0.01秒后，就知道玩你那个破手机，你还要不要读书了？你真牛逼！还有你不打游戏时0个事情。我看现在没啥事，开把游戏吧。你去把这垃圾倒了，再带点酱油回来。不是我刚开啊，那你不会暂停吗？最离谱的还是你妈让你找东西时，你就是找不到，但是她一来就突然出现了。闺女，快把桌上的水杯拿过来。不是，哪有水杯啊？我要是找到了怎么办？来，你找给我看。这不是在这儿吗？